嗨，大家好呀！我今天给大家拍一期阿尔法 SV 的这个视频，这是一个女生的啊，这也是最新上的一个配色。这腋下都是有透气双向拉链的，如果你想找我的，看这里啊，就在这儿，然后你们就可以去这儿找我就行了啊。模特穿的上身效果啊，还有黑色，还有这个红色。男生的阿尔法 SV 这个蓝色了啊，除了男生这个颜色，还有虎鲸色。这是男生的虎鲸色，哎，为什么照出来发灰啊？这是男生的虎鲸色，纯黑色啊，不知道为什么有点发棕色。这个拍出来哈，男生的阿尔法 SV 啊，最新的一个配色就是这个蓝色，然后腋下是这种双向拉链，可以透气调节。这是女生的阿尔法 SV 最新款的一个配色。帽子有防雨的沿儿，然后后边有抽绳可以调节大小的，后面是这个样子。最顶级的啊，腋下有透气的这个双向拉链，这有魔术贴。就是女生的这个限量版的 M 码。嗨，大家好哟！今天又捡到了这个帽子，然后想找我就在这里，看这里哦。6升的一个小腰包，这个鞋子是一个透气性比较好的，夏天穿比较合适。然后这是一个黑金防水的鞋子，这是一个38.5，男生女生都可以穿啊。现在他家鞋子都做男女可以同款。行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儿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那就给我点赞关注。然后你想看什么东西，评论区里告诉我就行。拜拜。